看你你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阿罗，我是宋国鼎议员，哎、hey. ，我是母士，我是龙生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陈清新。好，来啊，我们今天在台一线这个地方啊，这个路口已经会勘过好几次了。然后这一次的事件就是有一位苗栗在地后龙乡亲在这边回转，然后被一辆那个特斯拉大概可能100公里这样子撞上去，然后整个喷飞嘛。那这一个路口呢，就是之前那个昆鱼那边那个事件的，就在对面而已啊。然后这个地方呢是龙生村，那这个地方其实之前在他们在那边做抗争的时候，其实就已经讲过很多次了。就是这个路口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它就是有没有有一个开口，然后是给这个龙湖公用的。然后呢，前面就是有一个下坡的一个弯。然后啊，这一个事件啊，其实它发生的时候一样，一如既往，又是三宝或者是什么，哎，开太快，飙仔，就是不是三宝就是飙仔这两个论述啊。不过呢，在这边待久的人都知道，这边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，就是呢，这边的视距非常非常的差。各位可以看啊，它那边你这样子看过去，你会看到那个是一个下坡，然后又再接一个左弯。然后这边的速线其实是80，所以你会看到哦，如果有人要从这边左转过来的话，它的视距是非常非常的差的。你看刚刚那还内线比较快一点点的车，我们从看到它到它开到这个路口要多久？大概4秒。搞不好还不到4秒啦。像这台车还算开比较慢啦，速度比较慢，所以它真的开上来的时候，如果只要开快一点点的，开到速度80的。那个可能就三秒多。好了，不过这整条路不是只有这边这一起车祸而已。跟大家讲，就是从今年这一小段路哦，大概不到2公里吧，就已经有几位五位，有五位过世了。对，在105公里那个平顺混凝土那个插口有两位，那再过来就是后生玻璃那个大门口一位，那再来就是在龙生公园哈，又一位也是死亡车祸，死亡车祸哦。然后前几天这里又一位，就总共5位啊。所以从105到106.5，等于1.5公里，就今年他们才九月而已，就5位死亡了。对，理事长，其实像你自己也是当地人啊，其实你前一阵子也就在这个路口有发生这个车祸，来给大家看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对对对，也是当事人。这个是我6月22号哈，我在马路旁边啊，刚好有一个住后龙大庄一个洪小姐哦，下午5点半我就被撞成这样子了，是很冤枉啊。如果汽车撞，马上死掉。然后汽车撞到你就对了啦。对对对对，所以哈。这个真的要改善了，要改善。好了，议员，你来讲一下啦。像上次后身玻璃那次啊，那次事件是一个砂石车左转，然后一台汽车撞上来，然后上面是载两个就死掉嘛。那次事件后续怎么样？有没有跟大家报告一下？其实那次事件之后，因为这个台一线呐、是公路总局在管的，是那次事件之后，其实在工程上有做一些改善呐，包含这个就是其实你可以看到啦，我们这个路口开口的地方中间有比较矮的这个灌木丛呢，还是行道树的部分。其实它种的非常的密啊，他就把它挖掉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他就把它挖掉，不然原本的视线其实根本看不到那边。等一下，你刚刚说一些工程的改善，可是我看到它也只有挖那一个。对，大概基本上只有这样子而已嘛。大概主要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刚经过的时候，它的草又长出来了，其实长得跟灌木丛又快一样高了。对啊，所以说这个部分就分两个嘛。第一个原本工程设计上的问题，后来维护的问题都要考量，因为这边状况就是刚刚讲的这个视线视野是很重要的问题。中间挡道包含这边的路整个的设计，高低的起伏弯曲，让视距非常的短啊。如果没办法把视野问题处理好，其实这边层出不穷。而我们讲的其实不是这个路口，是这个台一线上面都有很多类似的问题啊。其实我看法是从尖山那一个全家那边开始，到白沙屯 7-11 这段全部都有问题。基本上就整个苗栗了。因为好了，对，我先不要讲那么多，我们先开车出去，给大家看这条路到底开起来有什么问题。那我们先开一趟嘛，等一下那个我们再来讲一下结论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来走，我们先开。好，你看啊，像这个，只要开到道路内线，有没有？我的视线就很差。你知道我骑这里的时候，我都骑在外侧车道啊，因为我完全看不到里面会不会有东西探出来。对，突然有一只狗出来，我就撞上来啊！不要说狗，还会有人从这边过马路。对啊，然后你看现在又刚好太阳，
果这边有人出来，我都是在最后一刻才看得到嘛。而且逆光的时候你什么都看不到啊。看这边有社区警卫，这个就那个恩德科技公司啊。你看哦，你又看他出去看不看得到对面？你看对面有车喽，你看啊。哦，还好对面很慢。对面可能没有看到，我们就来看啦。你要进去回？回转而已。啊，你看啊，我现在从这个科技公司出来，有没有？看不到，我真心看不见。干，你看你现在还挡到我，有没有？你看干，我现在沙小我都看不到，有没有车？我看不见啊，有没有车？有，没了，没有，车头都出去了，都 block 了，好不好？然后你看啊，后面那一台车，它也是要像我一样这样走出来啊。看它出来有多难。对，你看啊，有车了。它慢慢来，根本就看不到啊。你看，要是那两台车还是在内线的话，早就撞死了。像那个就是超危险的路口啊，我们到最后一刻都什么小都看不到。我还是觉得你戴着安全帽在开车的画面蛮好笑。很好笑啊，有没有？不要太安全啊，为了你那个交通那么危险，为了你那个 GoPro 的画面。好了，我们要回到那个龙湖宫，然后龙湖宫我转给各位看啦，看第一人称是什么视角啊？我们来像刚原本那个过马路骑摩托车阿伯一样，现在要左转。然后他原本是带转啦，但是没关系，我就到内线给大家看嘛。逻辑是一样的，是要左转，看到底会有多差？你看有没有？我现在什么都看不见，直塞什么桥都看不见，我到现在都完全看不见哦。看不见，我什么都看不见。有车，有公车。一，然后我看到他二三。是，你看我大概到五秒钟，它就大概开到这边了。你看我现在我完全看不到啊。你现在弯，我觉得你油门直接踩下去射过去。对啊，我现在油门点到底啊，很可怕啊，这个当初又讲一定会死了。你看那个有没有？看这个摩托车，有没有看这个摩托车？哦，它过得很慢呢，好可怕的，好不好？这个路口是完全什么桥都看不到哎，碎片还在路边呢。对啊。有没有？机车上的在这边左转嘛？对。然后你看有没有看到？有挖掉就通透很多，对不对？对，只剩下树干、啊，就应该是要这样子啊，就是有挖掉就会通透很多啊，本来就应该是要这样子嘛。然后除了这个路口啊，上一个也是。这整条路是得到诅咒了。然后这边也是啊，你看哦，有没有？没有挖掉怎么样？这里就是标准的没有挖掉，没有挖掉，而且看不见，刚好又有点往右弯，所以你的视野又带下坡啊，你也看不到弯下面，我根本就看不到啊，我完全看不到啊，哇，真的是盲转。然后结果我要一直看那边干，结果我过来就撞到人了，是不是？有可能哦，就是这样子吗？所以就设计很烂啊，然后为什么整条路都不好好把它弄好嘞？现在大家是因为有修路，你看大家的速度就掉下来了。其实就是这修路的逻辑，就跟你把道路剪是一样的，大家速度就比较下来了。然后你看啊，我现在假设我踩到80就好啊，我就比较多啊，我就踩80啊，80哦，就这样子哦。你看啊，我到最后一刻我都还看不到，我不知道这边有路口哦，我完全不知道这边有路口哦，对不对？真的看到人是不用刹车的。对啊，我完全不知道有没有路口嘛，对不对？这好刺激啊。然后我们就来试试看啊，就是我是不知道有路口啊。等一下我不会刹车哦，你自己要收回去、啊。我要收回去，我不能一直走。对，好 ，OK 了，我们来试试看啊。詹姆斯，换我撞你喽。好哦，来实测一次哦，我就开合法的速度上限，我就开80就好哦。然后开内线。反正大家看完了，我就讲这一小段就好了。第一个，这条台一线，你看我们现在下午4:30快5点了，已经算是进入到尖峰时间了。这条路有什么车吗？其实没有。然后我一直在讲那个，你知道四线道可以到多少车吗？四线道的车流上限容量，这个可能要请教你。好，好不好？我就讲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观音山隧道去两线回来两线嘛，它一天可以容纳我记得4万台车。那你觉得这条台一线一天有到4万台吗？
当然没有，而且这个有历史因素啦，因为最近其实包含这个台一线之外，旁边包含这个交流道啊等等其他的替代的道路都开了，所以这一条可能利用的人又越来越少了，所以我的看法就是，我就觉得你根本不需要做到四线道，而且这个还不止四线道啊，还有两条机车优先道啊。然后像刚刚理事长，你为什么会被撞？因为这边也没有人行道嘛，啊，你有人行道就不会撞到你了嘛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也没有左转专用道的问题嘛。我们常常就是在内线，然后我就很怕被后面的砂石车追撞嘛。这个也是啊，你左转没有坐进去嘛。然后还有呢，看像刚刚理事长那个图，我就看到还有一个。来，各位可以看老问题，为什么电线杆在护栏里面？你要是车子开一开，或是摩托车，它可能天雨路滑偏了出去，或是像刚刚那样，他假设被人撞到理事长，他又摔出去了，他摔出去的路上刚好又撞到这个条啊，怎么办？那是不是死掉？对，所以一样的问题啊，路侧设施又不良，而且还有一个哦，这边又没有带转区，对不对？那机车怎么左转？骑到尽头再回来、啊，对，就是骑到通宵再回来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内线怎么样，进行机车嘛，然后你如果骑到外面要带转的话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任意驶出路面边线，罚600块。不然呢、啊，我就讲啊，你怎么合法左转？欢迎我们那个交通部长王国材部长来示范一下，你骑车这边怎么合法左转？他先让你能够来苗栗多走走啦。哦，来这边的时候，反正就是多绕两圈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就看看我们的好山好水嘛，对不对？这个风景嘛，对不对？好啦，反正有，我觉得就有四大问题啦。第一个，车道本来就不该开到这么宽的啦，我觉得下一步就是要缩啦。然后第二个就是这种灌木全部要挖掉啦。然后第三个就是你的左转专用道，这个你不要跟我讲这边打不出来吧，这边一定打得出来吧。每次都在讲，每次讲国外交通都在讲他妈地小人稠，干苗栗是怎样地小人稠是吗？没这回事吧。然后再来就是那个路侧的那些什么条啊，全部都要把它弄到护栏外，趁着车道缩脚的时候，对啊，把它变窄一点，大家速度会比较降下。然后那个护栏也有空间了嘛。然后最后就是什么，进行机车啊，好好检讨一下，这边怎么转都是违法、啊，只是警察不想开单而已啊，不然这边开单苗栗就直接发大财了啊，对吧？好啦，大概结论是这样子啦，就是方法也告诉你们了吧，不要再跟我讲不做了，好不好？就是一定要死人了，就是你看后身玻璃死一个，我才挖掉一段，然后哪边死一个又再挖掉一段，所以这条路如果要改善好，看起来苗栗要死不少人。不能这么讲，我们希望借由这样子的影片啊，这样子事件，我们真的能够诊断来检讨了，这真的是重点啦，因为一样的问题一直出现了、啊。好啦，这结论就是希望大家就是可以为这一次的影片多努力一点啦。然后等会我们不是有拍一支那个杀人分隔岛吗？也在这，在前面吧？对啊，就在前面啊，其实都是在这边拍的。那个还没有去看的，赶快去看啦，就是。如果你小孩子要骑车，有没有让他看一些安驾的一些观念啦？然后最后呢，还是那句话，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然后最后就是祝国鼎哦，年底的选举就是大选顺利啦，对啊，大选顺利啦。好，那今天大概就到这边了，对啊，好啊，希望大家就是继续为交通努力啦，好不好？好，今天也谢谢詹姆斯啊，好，谢谢李长，谢谢，这个昆渝终于结束了啊，对不对？感谢啦，真的感谢大家，国鼎帮忙最大，对啊，对啊，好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好，见了哈，拜拜，谢谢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